认真攻略从不漏球啊！大家好，我是希望各位可以点赞来抚平连续相亲和 Steam 被盗号带来了巨幅的精神内耗的琉璃啊！我们这期视频是《暗黑破坏神4》第5赛季的部分内容前瞻。那这些内容主要是来自 RB 跟 DON 的，他们在上周被邀请至暴雪参加了灵屋的试玩，所以呢，从设计师处提前得知了部分 S5 的职业改动内容啊，这包括了基础改动、全局优化、终局玩法更新，还有各个职业的平衡改动。那更完整的改动内容估计要8月2号的篝火蓝帖之后我们才能知晓，但现在呢，我们也可以提前知晓一些新赛季的变化。不过就算我们知道了这些改动，其实也不太好判断新赛季的职业强弱，因为发展到最后，大家都要看赛季里能不能找到一些额外的机制，以及呢，暴雪愿不愿意对这些机制动手。首先是通用玩法部分的更新啊，其中呢，职业的基础增伤逻辑进行了优化，武器数量最少的死灵法师跟德鲁伊现在是每8点属性增加 1% 的全局伤害了，而武器数量一般的游侠现在是每9点主属性提升 1% 伤害，武器最多的野蛮人就维持现状，依旧是10点主属性提升 1% 的伤害。怪物等级高级玩家时的经验加成上限也被移除了，之前呢是高于我们10级的时候额外提升 15% 的经验来封顶，而自然巧变回火中的近距离增伤也受到了限制，亵渎辛劳这个道具也被改成了永久的玩法。这个道具最初是登场于 S4 的 PTR 以及暴雪的部分测试服中的最早它是可以叠3层额外加怪物30级的等级的，而在 S4 的正式服中，暴雪取消了叠层的设定，只能让它提升怪物10级。在 S5 的 PTR 中呢，它也被暴雪暂时给移除了，所以狂潮里大家刷的是非常不爽的。正式服在回调它和叠层机制之后，应该会让我们的狂潮体验更好一些。而与它联动的还有100级以上怪物传奇装备掉率提升的机制改动，除此之外呢，还有附魔不消耗天使之息、基础控制词缀持续时间降低等等的改动。终局玩法方面主要是魔渊这边的和狂潮这边的改动魔渊这边暴雪似乎是打算保留最终 BOSS 命中时施加异伤这个效果的此外就是狂潮心脏的掉落调整，还有难度1、2早期狂潮的部分优化。在 S5 PTR 中，饱受玩家诟病的赛季主题也得到了巨幅的强化主要就是表现为玩法奖励的提升、战斗时间的缩短跟怪物数量的提升如果目前的情报是没有出错的话，那正式服的奖励很可能会是测试服的10倍左右。这个滑跪的力度已经堪比 S3 的密库改动了。不过需要注意的是 PTR 中我们在组队模式下呢，地狱部落的 BOSS 血量是不会额外提升的，这个 bug 在正式服会被修正，所以到时候我们打的会比 PTR 要艰难一些。接下来是装备和职业的改动，主要是一些职业的平衡性改动，还有暴雪承诺过的脑暗金装备的加强。那接下来我会先说一下3件通用暗金的改动，然后再根据职业说一下技能和暗金的变化。那被公布改动方向的通用暗金是有3件的，首先是摇曳之步它的基础词缀被暴雪改成了攻击缩短、闪避冷却和闪避提供移速。词缀方面呢，改成了移动速度提升、终极技能伤害提升、电抗和近距离减伤。命运之前则被改成了更随机的模样，亮点呢是最高 51% 的幸运几率和控制效果。双燃的词缀跟暗金特效都进行了改动，词缀方面是变成了提升幸运一击攻速、冰火伤害，还有幸运一击造成冰火伤害。暗金特效方面则是对冻结几率进行了大幅的加强。那接下来是野蛮人的职业改动，主要是包括了被动削弱、回火手册删除以及3件暗金装备的词缀更新了。根据 LB 的视频野蛮人的关键被动被全面的削弱了，其中不惊怒火和怒不可遏的数据有点搞笑他们一个呢可以让原本25增伤的狂暴变成 35% 的增伤，另外一个则可以让你在多消耗1倍怒气的情况下只造成 45% 的额外伤害最惨的流血创伤它跟爆伤的联动直接从独立变成加算了除此之外呢，暴雪还直接删除了野蛮人的防护回火手册。这个手册之前会提供一些非常强力的加成，而其中的低层咆哮勇虎活力在全满值并且强化命中的情况下，是可以让野蛮人获得 100% 的特定情况减伤的，这可能是他被暴雪移除的原因野蛮人被加强的暗金装备分别是修罗场、战斗冥思项链跟时外加行。屏幕左边呢是当前版本的词缀特效，右边是改变之后的词缀说明。德鲁伊的改动主要是分为小技能加强以及部分威能的加强和重做，还有最后的巅峰节点增伤上限提升。由于德鲁伊琉璃玩的不多，所以我们这边就不过多评价了。此外呢，在 S5 赛季中新增的暗金手套现在也将被暴雪重做为戒指部位。德鲁伊被强化的暗金装备分别是巫婆巨杖、风狼狂喜跟风暴之友3件，而其中风暴之友的词缀呢，应该是提升德鲁伊的专属灵物恩惠的幸运一击率。
死灵法师的改动主要是在技能的幸运以及强化、威能和传奇节点的加强，还有回火配方的加强方面基本上是延续了暴雪加强古灵玩法、压制玩法以及暗影系相关玩法的思路。可惜的是，最需要享受加强的邪豹和枯萎并没有被放在加强幸运技的行列中。而死灵被强化的暗金呢，分别是鲜血将士的胸甲、地狱哀嚎和警戒之墙3件。鲜血将士其实你得看雪球这个节点的加强效率，它基本是属于古灵带传奇节点雪球的附赠，而地狱哀嚎就要看新暗金的骷髅它有无联动了。警戒之墙这是需要看古毛玩法的强度我估计下赛季我们速刷狂潮和深坑是可以考虑带它的。游侠这边的改动主要在快刀乱刺的加强、铁吉利的持续时间增伤机制改动，以及直击弱点处决的改动还有不留证人的加强几个方面。它被强化的3件暗金分别是风之力、暗夜凝望和破坏者的洗戒。那需要注意的是，风之力的改动是来自 DON 的，所以有比较完整的词缀波动的情况另外2件改动是来自 ROV 的，它只说了词缀的上限。相比其他的职业，法师加强的幅度就很大了，包括各种主动和被动的技能增幅、传奇威能的改动，还有大量巅峰传奇节点的加强需要注意是这些节点的加强实际上是分为了加成上限提升以及加成条件变宽松2个方面是不会让你出现上限提升了词缀更难凑的情况的。不过呢，加强这么多技能和被动很可能是因为碎冰的改动。在 S4 赛季，法师之所以还能玩，主要就是靠的碎冰被动跟火球附魔的联动。在 S5 赛季中，暴雪应该会调整这一机制，而且呢，对碎冰跟角色的增伤机制也进行了调整。我感觉他们应该是打算一劳永逸的解决碎冰的机制问题。没准在暴雪看来法师现在享受的加强其实是对碎冰这个大改的补偿。法师得到3件加强的装备分别是兰姆 A 森之杖、破碎东镜跟蓝玫瑰，而其中的破碎东镜跟蓝玫瑰的加强幅度是非常大的。前者的加强呢，估计能让冰封球重回 S4PTR 的强度，而后者虽然词缀很香但冰刺法师你要带它的话，就得考虑自己下哪个攻击威能了。不过有的选总是比没有选要好的嘛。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我们在视频最后再重申一下，这并非 S5 的全部改动内容，所以大家简单了解一下自己喜欢的职业变化就好了。那么我是琉璃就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